给你们看个大家伙，8米高，能发光，带可动，可拆分，大号航天器，你想看吗？说实话，看到这个盒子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这款超级航天飞机的积木为什么会被冠以超级之名了。58厘米高的超级大盒，2200加的颗粒数，176页的说明书，直至拼搭完成半米高的本体，每一个数字都让人既头疼又兴奋。头疼的是这么大的拼搭工作量，让我有一丝望而却步。兴奋的是脑袋里一直有一个声音在鼓励我，只要完成它，我将会得到一个超级镇宅神器。这台超级航天飞机高度还原了航天飞机的造型和发射台的整个场景。半透明可以打开的外壳，内部放置的可以单独取出的太空望远镜，也展示出了内部精密的细节。而这个镇宅神器的底座是一个发射台，玩法也不少。底部是个旋转开启的小灯，模拟台场射灯效果。发射台支架可以展开，模拟航天飞机升空瞬间的场景。本体方面，巨大的外挂燃料箱和2侧火箭推进器可与航天飞机拆分，模拟突破大气层的多级分离。盒带舱也可以打开，里面就是太空望远镜了。整个积木丰富的交互性，让这台超级航天飞机不仅仅是一个精致的摆件，也可以满足少年时对于无限星空的向往和想象。其实积木的意义并不仅仅是拼装玩具，当你拼搭完成，那种油然而生的满足感，或许快乐就是如此简单。用孩子的心态面对这个世界，在积木的世界里活成无灵感，有何不可？2024年4月25日20时58分57秒，神舟18号升空。这意味着中国航天事业取得了又一个重大突破和里程碑式的成就。作为一名中国人，我感到无比的骄傲。作为一名模型爱好者，我陆陆续续收藏了一些有关于航天的积木。今天这款来自佳琦积木最新的超级航天飞机，就是我要分享给你们今年我最心动的航天文创积木了。在此呢，阿姨准备了一些抽奖小礼物送给你们，请持续关注后续动态。那么6·1也马上来临了，这款航天飞机呢，作为儿童节礼物，不管是送给小朋友还是送给自己，都是一份梦想的传递。希望你忙了半辈子，归来仍是少年。那阿宇也会把链接放入置顶评论区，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看看。看完了这款佳琦积木的超级航天飞机，你们觉得如何？我还特地去找了类似的积木，在同规格品类里进行了对比。佳琦这款镇宅神器不到5张的价格，显得尤为有性价比。那在此之前，佳琦也是出过不少有关中国航天的优秀积木的，更是与中国航天文创紧密相连。今年中国航天的2大任务是推进空间站应用发展和载人月球探测，甚至还提到了太空游客参与空间站飞行的话题。感觉有生之年阿宇就能看到了。那希望有一天呢，我也能穿上厚重的白色航天服，就像佳琦家整个航天文创系列里我最喜欢的一款破晓宇航员。追星揽月，阿宇的征途是星辰大海，极目楚天，共襄星汉。也祝愿中国航天事业逐梦空天，巨星助列，飞向更广袤的宇宙深处，不断取得更大的成就。我是小鱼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